稻米味甘苦，平，无毒，主温中，令人多热，大便坚，不可多食，即糯米也。苏门者为上，酿酒者多用。精米味甘苦，平，无毒，主益气，止烦，止泻，和胃气，肠肌肉，即今有数种。香羹米，扁子米，雪里白，香子米，香味尤盛。猪羹米捣碎，取其原净者，味原米，亦作可米。粟米味咸，微寒，无毒，主养肾气，去脾胃中热，益气，沉者凉，治胃中热，消渴，利小便，止痢。唐本草著云粟类多种，颗粒细如粮米，捣细，取匀净者为蔗米。清凉米味甘，微寒，无毒，主胃痹，中热，消渴，止泻痢，益气补中，清身延年。白凉米味甘，微寒，无毒，主除热，益气。黄凉米味甘，平，无毒，主益气和中，止泻。唐本著云穗大毛长，谷米具粗于白凉，黍米味甘，平，无毒，主益气补中，多热，令人烦，酒食昏人五脏，令人好睡，肺病宜食。单黍米味苦，微温，无毒，主咳逆，霍乱，止烦渴，除热，忌米味甘，无毒，主益气，补不足。关西味之梅子米，亦味米，古者取其香可爱，故以供祭祀。河西米味甘，无毒，补中益气，颗粒硬于猪米。出本地，绿豆味甘寒，无毒，主丹毒、风疹、烦热，和五脏，行经脉。白豆味甘，平，无毒，调中，暖肠胃，助经脉，肾病宜食。大豆味甘，平，无毒，杀鬼气，止痛，煮水，除胃中热，下淤血，解诸药毒。做豆腐极寒而动气。赤小豆味甘酸，平，无毒，煮下水，排脓血，去热肿，止泻痢，通小便，解小麦毒。回回豆子味甘，无毒，主消渴，勿与盐煮食之。出在回回地面，苗似豆，今田野中处处有之。青小豆味甘寒，无毒，主热中，消渴，止下痢，去腹胀，产妇无乳汁，烂煮三五升食之，即乳多。豌豆味甘，平，无毒，调顺荣胃，和中益气。扁豆味甘，微温，主和中，夜煮霍乱吐下不止。小麦味甘，微寒，无毒，主除热，止烦躁，消渴，咽干，利小便，养肝气，止痛，唾血。大麦味咸，温，微寒，无毒，主消渴，除热，益气。调中，令人多热，胃无鼓掌。药性论云能消化素食，破冷气。荞麦味甘，平寒，无毒，食肠胃，益气利。酒食动风气，令人头眩，和猪肉食之，患热风，托人须眉。白芝麻味甘，大寒，无毒，治虚劳，滑肠胃，行风气，通血脉，去头风，润肌肤。食后生蛋一盒，与乳母食之，令子不生病。胡麻味甘，微寒，除一切痼疾。久服肠肌肉，见人油力大，便至包衣不下。修真秘旨云：神仙服胡麻法，久服面光泽不饥，三年水火不能害。行疾奔马，行味甘，微温，无毒，补虚乏，
止渴、去血、健脾、治嗽。小儿勿吞前，取一斤，渐渐进食之即出。蜜味甘，平，微温，无毒，主心腹邪气，诸精涎，补五脏不足，益中气，止痛，解毒，明耳目，和百药，除重病，驱胃肝，大暖，疗藏腹中风气，吊中益气，开胃消食，补虚去冷，陈酒者凉，醋味酸，温，无毒，消臃肿，散水气，杀邪毒，破血运，除症快，煎鸡，醋有数种酒醋，桃醋、麦醋、葡萄醋、枣醋、米醋为上，入药用，降胃咸酸，冷，无毒，除热止烦，杀百药，热汤火毒，杀一切鱼、肉、菜蔬毒，豆酱煮至胜面酱，陈酒者油凉，使胃苦，寒，无毒，主伤寒，头痛，烦躁，满闷，盐味咸，温，无毒，主杀鬼骨邪，助毒伤寒，吐胸中痰痞，止心腹足痛，多食伤肺，令人咳嗽，失颜色，酒味苦甘辣，大热，有毒，主行药事，杀百邪，通血脉，浓肠胃，润皮肤，消忧愁，多饮损受伤神，一人本性，酒有数般，唯酝酿以随其性。虎骨酒以苏治虎骨捣碎，酿酒，治骨节疼痛，风柱冷痹痛。枸杞酒以甘州枸杞依法酿酒，补虚弱，长肌肉，益精气，去冷风，壮阳道。地黄酒以地黄角汁酿酒，治虚弱，壮筋骨，通血脉，治腹内痛。松节酒仙方以五月五日采松节，挫碎，煮水酿酒，治冷风虚，骨弱，脚不能履地。茯苓酒仙方，依法茯苓酿酒，治虚劳，壮筋骨，延年益寿。松根酒以松树下撅坑治瓮，取松根茎叶酿酒，治风，壮筋骨。羊羔酒依法做酒，大补益人。五加啤酒，五加啤进酒，或依法酿酒，治骨弱不能行走，酒服壮筋骨，延年不老。化纳其酒治肾虚弱，壮腰膝，大补益人。小黄米酒性热，不宜多饮，昏人五脏，烦热多睡。葡萄酒益气调中，耐饥强志。酒有数等，有西番者，有哈辣火者，有平阳太原者，其味都不及哈辣火者甜。地酒最佳，阿辣及酒味甘辣，大热，有大毒，主消冷煎鸡，去寒气。用好酒蒸熬，取露成阿辣及。素尔玛酒又名波糟，味微甘辣，主益气，止渴，多饮令人膨胀，生痰。